伊讲哈，那他偷贼都免夹贼，那也没夹贼，也要放着饿，也要吃旧的，然后也舍不得煮新的，这个果报对不对？概念也不通。第三，当病受法，人这个身体啊，这个身子是不是会病会受？四大不调，胖胖瘦瘦，来来去去。曾几何时啊，这个乳香变老人臭，曾几何时啊，细嫩的皮肤现在鸡皮鹤发，是不是？所以当病受法，不要以为可以长生不老。第四，当老朽法，是不是会变异会老？所有的物品会有朽坏，不可能永远是那么健壮的。总是想说多年前还可以肩膀一背嘿五十斤，现在可能五斤背楼梯都在喘了，是不是？老朽法，所以你要接受它。第五，当死去法，所有的因缘就是这样，会有死去法，这顺顺当当的因为寿终而死去，还是无常因果业报的恨死而死去，死去之法又有太多种了。所以此之无法，欲死不好减，是不可得。如果我们能够了解这样，我们的身心对所有一切的要求是不是就少了？是不是这样？